来看新竹县有一间非营利幼稚园得出老师用棉被甲囡仔绑起来，而且会甲囡仔有大声喝泣的行为。新竹县教育局表示讲，有6名教保人员互投诉，8名2岁囡仔互不当对待，专案已经启动调查。若准违规相关人员，上悬会当罚到60万，甚至是规世人戒毒品钱。新竹县一间非营利幼稚园传出亲像不当对待幼稚的事件，最近洪亚洲老师用棉被将囡仔绑起来，解杀、油加甲大声屁叫等等行为，已经知影有8个幼童受害。小朋友其实在我家中就是一个宝贝，为什么到幼儿园会受这样子的对待？如果老师有言语的一些暴力的话，我觉得会对小朋友的那个童年生活就是留下一些阴影。不只是今天媒体所踢爆的人体寿司。还有很多言语霸凌的部分，例如威胁小朋友要把他的腿锯断，或是把小朋友关在厕所之中。新竹县政府教育局指出，今年7月初2接到家长反映了后，随到这间幼稚园调看监视器画面，初步检视发现有教保人员亲像对幼生不当对待，已经启动相关程序，除了先将亲像有行为不当的教保人员调离现职，也已经将圣林山幼儿园承担法庭，搁伫8月初1接手。有关旧的法人在去年跟前年有发生管理不当的一个情况，那本局也依相关规定予以做裁处跟开罚。那新的法人也在今年的8月1号也上任了。调查委员初步调查是因为幼儿困的时间无愿意休困，伊愿发出声音，老师用棉被将伊包起来，希望让囡仔冷静。教育局也表示，相关人员若有涉案，会以经济采取6000以上60万以下罚款，严重者会采取直至4年改聘，还是终身改聘，也毋过面带积极。虽然8月初1起该由新园方接手，也毋过新园方伫调查期间依然继续聘用不当对待的3位老师。怎么会就是像这样子去霸凌孩子跟恐吓孩子的老师，还是持续可以存在这样的一个教保服务机构，甚至还是非营利的幼儿园，也就是政府来委托民间办理的这样的机构，按理说品质都应该是要政府机关来把关。控告里面也进一步表示，应该针对不当对待教保人员服务条例重新检讨认定机制，监视会当符合社会大众的期待，也爱检讨即马法规甲调查整体流程甲处理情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